我们前一题就是那个批次下载那个我们的这个东西，就是前一题批次下载哦，是用 call， 然后一个共用的方法传递给他一个 ID，OK，、OK， 然后把它执行了，就像这样了，全部抓下来。那特别注意哈，你会发现的，我们先讲一下，就是你录制完之后的东西哈，其实你会发现哦，那个 with 底下这些啦。它有这么多的东西，其实说真的哈、哦，真正需要的呢，大概只有三个吧。其他的哈、哦，我觉得好像都没有必要。像我刚刚把它删掉，不是删掉了，我是把它注解掉。所谓注解就是不执行，它一样可以 work， 不会有问题。好、哦、啊，可是你也不是说一定又用不到啦，但是如果你需要用到的话哈，你该怎么知道怎么去用？啊、特别注意啊，其实很简单，你游标放在上面，按一个 F1， 它就会告诉你哈、哦，这个参数，你如果要的话，差别在哪里？啊，其实说真的啊，这个地方哈、哦，重点看一下了，排序，好、哦，要不要排序？啊，如果你用预设的话，那你就不用管它了，你用触碰，反正你就是可以把它拿掉。啊，所以哈、哦，这里面的话，你可以每一个都按 F1， 比如写入，这个是什么？自动它把它当枢纽分析、哦、快取 OK， 要不要那基本上这个用不到了、哦、所以我们就往下啊，这个是要不要覆盖模式、哦、然后这个好像用不到，所以把它取一下，可能会需要留下来就是什么、Web 的 Formatting， 这个 Formatting 的话是什么 F1， 你会发现、哦、预设是什么预设值、哦、这边有个预设值是看重点 None 的意思就是说、哦、我下载的时候请你把原来的格式全部清掉，所以原来格式就是放网络上，比如说颜色是黑的白的绿的红的，有没有通通不要，请你放下来，就是只有原来的值就好了，格式不要了，我要值而已，那预设值是那啊，所以可是有的人不是这样啊，有的人想说老师那我要我要去让他格式已经帮我格式好，我想要看到的是跟网页上面看到格式是一模一样的，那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请你把这个地方 Ctrl+C， 原来是这个对不对？上面有另外一个参数，你 Ctrl+C 之后的话就可以把这边改一下，贴上。我们来试一下执行，啊，不要执行，要执行下面这个执行，有没有发现？超连结格式通通下来了。如果你是要这个的话了，哦，那你就怎样改？把这个改一下不就好了？那你不会改没关系。请你注意哦，这个网络上我也没看过有人这样，这是我花了很多时间去了解得到的结论。OK 哈、哦，很多书好像也没有特别关于这一部分呐、啊哦、OK， 然后按 F1， 最简单的方法，不用背哦，你也不用去买书了，因为答案都在这里。但是呢，因为它的说明其实说真的非常难懂。但所以你也不要钻牛角尖，它不是要让你看懂的，它是要让你参考的，因为我都把它当参考，因为我看半天我还是看不太懂它是。后来我发现哦，要怎么样能懂？很简单，把这个东西复制贴上，我就知道什么意思了。因为我有时候看不懂它在讲什么啦。啊，最后为什么我知道？因为我做一遍我就知道了。好，所以有的时候啦，你看不懂的时候，你看懂那就算了，你看不懂的话哦。请你怎样复制贴过去，那有这么多属性、哦、其实我每个都贴过了，那要花多少时间、哦、就可想而知了。但如果你有时间的话，你把这个全部都做一遍、哦、你这完全可以掌握了。那我所以我跟你们讲、哦、最后的结论，你只要留下几个东西就可以， Web Format 这个留下，还有什么呢？ Web Table 哪一个，这个一定要吗？还有去网络上抓 refresh， 在背景抓 OK， 为那个预设值是 false 啊，不过你要触也可以吧，它在前景抓速度会快一点点，其他通通可以删掉。所以想说老师那我这边可以 delete 掉吗？可以啊，这边可不可以 delete 掉？可以啊，哎哇感觉清爽多了对不对啊，执行起来会不会有问题？这个地方执行哎没有问题 OK。啊、如果你要不要格式怎么办？ F1 把这个有没有 Ctrl+C、哦、然后把它关掉， Ctrl+V 格式就不见了。
如果你背得起来的话，你就把这个改成 none 也可以啦。OK， 执行一下，哦啊，把执行这个共用，哎，有没有格式不见了？哦啊，至于还有其他的变化了，啊，有兴趣同学哈，哎，不妨可以玩玩啦。不过这个可以玩非常久的时间。如果你要把每一个都了解的话，很简单 ，F1 参数复制贴到后面去，结果就出来了。好，哦，OK， 好，这个是我跟各位分享一下啊，这个有关我们从网络抓资料的这一段，那，啊，这一段很关键嘛，因为你这一段如果可以掌握的话，后面都是延伸性的。好，哦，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就是把这个观念呢延伸到哪里呢？延伸到我们另外一个范例，就是这个股市资料啊，哦。那股市资料的话，当然我刚刚有录制的一个啦，所以其实你可以怎么样？可以第一个呢，你可以先把刚刚录制东西，也许你就是直接再怎么样把它贴过来，哦，所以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股市资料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。那这个模组的话呢，就是把刚刚的那个聚集式怎么样贴上来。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我直接从那个网络上面，我这边已经有做好的录制聚集这一段。那我把它改一个名称，叫做股市下载好了，类似像这样。然后呢，并且加上什么？加上我们刚刚讲的东西了哦，就这一段。这个是我们刚刚录的，然后呢，我把它改 web table， 改成，哎，这边变八哎，八好像也可以哦。等一下你们试一下，我等一下，不过或者你改成九，印象中好像八跟九都可以了哦。啊，其他的话呢 ，web 这些有些格式你如果不要的话，那你当然可以把它删掉。所以我刚刚讲过哦，就是底下这个不用，哦，所以留这个，然后也不要格式。然后还有一直到这边，这些也都不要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地方的话是抓好像是第四个吧，而且还有就是删除 A 栏。好，因为好像上面有个 A 栏不要多的。然后呢，删除 A 栏的话呢，你可以什么？你可以用一，或者是说呢，你可以用 A， 两个都可以。删除栏哈比较特殊，因为栏的可能有英文。也有数字，两种都 OK。好，然后 auto fit 选取，我们来试一下看看就知道了，哦，所以基本上的话呢，我们开一个新的工作表给他，然后呢，我直接 run 一下看看。哎，不过改成八跟改成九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啊。我印象中好像都可以哈，哦。OK， 好，没问题。哎，如果改成九的话会怎么样？哎，也可以。所以啊，八九都可以。这个没道理啦，好不好？因为为什么知道就试得出来。好，那可是问题现在只有一个，那我们要批次啊，所以你要怎么样再把它改成批次。那批次的话你要想说我需要的是什么 for i 等于第一列到第33列。那不过我的程式好像有多一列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上面好像有一个是多了一个那个什么，这边好像类股名称跟网址吧，就是多打一个，因为所以等一下你们自己先加一个哈，类股跟网址。然后呢，我的逻辑基本上是这样的，就是你如果要批次下载，那你必须撰写什么 ？For i 等于第二列到最下面一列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就是说呢，你要新增一个工作表，请你把 A 栏里面的那个列的名称。就是你 add 先 shift 点 add 有没有 add 到最后一个，就刚刚那一行，再把它的名称，还记得吧？这个好像在前面有它的 name， 那个 name 哈，就是 shift 点 count 的那个 name， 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 A 栏的第 i 个，就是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水泥名称改了，再来做什么呢？再来就是把里面的就是这个地方的哈，哎，这个地方的东西。那，啊，可是问题你不需要全部放进去啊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地方股市下载改成共用的，传递什么呢？传递这个东西，那，啊，这个东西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，传过来，好 ，OK， 跑一遍，然后再换下一个，再换下一个，再换下一个，哎，事情就解决了，应该懂我的意思了哈，因为有些东西之前已经都上过了，所以有些东西你可能要慢慢熟悉哈，啊，如果你不确定就忘记也没关系，前面的云端白板或者你的笔记里面有，哦，先试试看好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
所以刚刚呢有几个重点，就是说呢，在那个 QuickTable 里面有什么with 后面有很多点啊，因为每一个属性哈、不见得一定用得到。所以如果说你希望让它更精简，我大概提供给各位几个方向，反正就是那个几个属性 ，web formatting 啊，就是你的格式要不要加？我觉得这个应该一定要的哈。第二个是 web table 是哪一个？另外就是 refresh， 它要不要就是一定要更新？因为你最后能够从网络抓资料，一定是透过 refresh 的这个参数哦。啊，其他的话呢，你可以再配合那个我们云端上面的那个范例档，那你要跑一个就是回圈，就可以自动怎么样，全部帮你从网络上抓下来。啊，我们逻辑基本上这样，抓一个，然后新增一个，放一个，好、哦，然后啊名称要改一下，名称是从 A 栏，网址是从 B 栏，好、哦，然后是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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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，好、哦，啊这个的话呢就是一个回圈。